你好，我叫徐玉杰，身高177公分，体重63公斤，今年22岁，我毕业于台湾艺术大学戏剧学系，兴趣是爵士鼓跟吉他，谢谢。大头，我跟你讲，人生就像你这碗干意面，我的干意面很好吃。17岁，年少轻狂的，17岁。看棒球，他妈的，输七场，我不相信这场还输。再说我吃你鼻屎一个礼拜，怎么样？走啦，看棒球啦。When we were young,你喜欢吃士力架，但是你没有很喜欢吃干意面啊，所以你要凭你的直觉去嘛。